我去了flower market， 我看到很多很多的花，在美国很难能找到的。然后我今天也买了一个花环，4块钱，在美国很难能找到一个花环，然后要是有的肯定会很贵。今天看的花都很健康，也都很漂亮，就超级新鲜。在美国就是有点老，然后卖的也超级贵，质量不是很好，就一点点就会很贵。可是在这儿很多还是挺便宜的。然后我也学了，就是花有点像云南的咖啡一样，也是全世界很多地方也是从云南买花的。